5年前，因为烧机油大修过的途观，今天来找我了。但是人家不是来找麻烦的，而是车子有问题啊，不是烧机油，机油一点都不少啊。什么问题呢？我就直接剧透了吧。发动机开起来加速的时候，嘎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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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种响声，那什么问题呢？可能边上有一点小渗漏，给它处理一下。相信这个车处理完以后，再开个10年绝对没问题。还有声音，还有，当时啊受条件所迫，只能用低负压的啊。现在我们给它换一个中负压的。这5年了，有一点点小小的渗漏，这个也是正常的啊。机油是不烧啊，但是小渗漏还是有的。然后呢，这个地方这个帽子都破掉了，等一下我们给它做一个帽子啊，会漏气的。这个呢，定时巡航开关换掉了，那车主反正说不换了，那就无所谓，这我也不管它了。5年了啊，5年了，看一下这个链条数据好不好，还是很正常的啊，在0附近。声音还是有啊，这下面就这个瓦螺丝断掉了，应该是。我们现在的想法呢，是把发动机沉下来，不分解了，然后把油底壳拆掉，大油底壳拆掉，然后把那个掏出来。一般情况下是最后一道瓦的大瓦螺丝断掉了。准备落发动机啊！车主说把机油都放掉好了。你手下。这螺丝好像碰到中油底壳了。对呀，不是前面就是后面，肯定有一颗螺丝断掉了吧？所以这种情况你不拆都不行啊。大把螺丝断掉喽！大把螺丝断掉喽！看到没有？整根都掉下来喽！这种情况是什么情况呢？是维修质量问题吗？不是的，这个应该是它的通病。这款车大把螺丝就是会断。某音上、某条上、某平台上，大家自己去看一下，这种情况比比皆是啊。我个人建议啊，这个螺丝啊，原来强度是10.9级的，增加到12.9级。这个11888啊，我跟你们讲一下啊，头尾特别容易断，中间的还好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中间有辅助的，侧边有辅助的螺丝固定的啊，所以会好一点。头尾2道瓦是没有这个辅助螺丝固定的，侧面的螺丝是没有的，所以头尾很容易断。然后呢，咱们只能这样从下面把它掏出来，从底下掏啊，把这个油底壳拆掉。机油泵拿掉，大油底壳拿掉，来，拿掉吧，还粘那里。好，螺丝拿下来，看一下。掉下来了吗？中间断了吗？快断了。快断了啊！螺丝松了。再洗干净，再拍一下，再看不清楚。我操！牛逼！徒手断螺丝，这种事情你找谁说理都没用啊！据说保修期内，新车保修期内，我都听说过有这种情况的。所以说你只能说把这个螺丝的强度增加，不然的话不能解决问题，要么就改变结构。这个是原厂的大瓦螺丝，我们给它换4根，头尾4根都换掉啊，头尾最容易断。这4根全新的大瓦螺丝啊，看一下，哎，它原装就是12.9级的嘞，那难道原装就12.9级的？你看，那看来还是设计上的问题。最后一道虽然说没有坏啊，但是以防万一也给它换掉，头尾最容易断。然后头上的2道也换掉，这个头上断掉我还是第一次看到啊，尾部断掉我是见得多了。现在这个打扭矩有点费劲啊，得要人扶着。那就后油封换一个，对吧？其他东西重新打胶。后油封也换掉吧，上吧。
嘿嘿，打胶都打出艺术感来了啊！油底壳就不换了啊，搞干净，重新打胶装回去。好了啊，发动机搞定了，那等一下就把这个变速箱怼上去，再把这个放到车里面去 OK 了。这里我就不拍了啊，把变速箱怼上去。换一个改进的黑色的链条张紧器啊，那个时候5年前只有这种是不能用，现在啊，给它换成这种黑的这种，只是边上动了一下，漏油这些都可以的。啊，漏油对，其实也没怎么漏这个。下吧。顶回去，5年开下来，底盘也没什么问题，都挺紧的。启动，现在声音舒服了。你进去，档位挂了，刹车踩住，档位挂了，稍微加点油门，踩刹车，挂档位，稍微加点油门，听一下声音。来，加点油门，对，加点油门。好了，现在好了，好了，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这个是我专利的废气阀啊，是个实验车拆的，东西是好的啊，还有大概-50左右的负压，就送给他了。这个凸轮轴瓦架啊，是上汽大众服务站原装的。凸轮轴的瓦架，就这个。这个废气阀呢，我这里出区的，没有1000，也有400-500啦，反响都非常好。但是要说明一下啊，你必须是发动机内部没有问题啊。你如果发动机内部有问题，你换这个也不解决烧机油，它只是起到一个辅助的作用。这个东西在我那个下面的链接里面就有啊，下面的链接里面就有。这个要徒手推入啊，不能硬干。然后这个红颜色的是组装油，那为什么涂组装油呢？冷启动保护的好一点。插头给它换一个啊，现在改成这个黑的塑料吸盘了，插头得换成匹配的插头。这个边盖漏油啊，通病，塑料的嘛，对不对？你做成铝合金的就没这种事情了。看到没有？击穿了，对不对？漏油了，那没办法，只能够换掉。现在改进过的，它那个屁股是白色的啊，原来那个是黑色的。现在出来的全是这种塑料的黑的啊，所以说你这个插头要跟着一起换掉。新吸盘配新插头，它是万无一失的。顺便做一下油漆活啊，免费的，不要钱的。把东西加完啦，这么快？这个地方给它加了一个堵盖啊。现在这个负压好了啊。现在去试车啊，还有没有声音？看一下。现在没声音了吧？没声音。好了啊，好了，你可以回去了。再见。再见。再见再见。呀，那个途观回去了啊。哎，这个车呢，主要是2个问题啊。第一个问题呢，凸轮轴咔啦咔啦响，在怠速的时候像烧开水一样咕噜咕噜这个声音，那是上面的问题。其实这个问题不处理也没关系，就是影响它的舒适性。但是时间久了呢，凸轮轴也会坏，咕噜咕噜响呢就是炎症阶段。等到哪天说报凸轮轴什么调节过慢或者凸轮轴调节故障了，那就是癌症阶段了。那不如趁早把它换掉啊。那车主，我本来跟车主说你可以不换，那车主说既然来了，那就一次性把它换掉。第二个问题呢是没办法的，因为它这个大瓦的螺丝啊，EA888的，不管是进口的还是国产的，不管是奥迪的还是大众的，它都会断，而且新车质保期内听说都有断的。所以说这个东西就是点背，没办法，只能说让厂家去改进，我们是没办法的。好了啊，问题已经解决了，那点击加关注，爱车爱熊猫，修烧机油不迷路，完美交车。